一大早就出门，加入熙熙攘攘的人群，开始逛了。兰布拉大道是巴塞罗那著名的商业街。路边的行为艺术表演和路人有很有趣的互动，引来围观。路边有这种古老的饮水设备，据说饮了它的水，就表示你还会再来巴塞罗那。紧邻兰布拉大道有一个著名的波盖利亚市场。我很喜欢逛市场，最接地气了。看，闻名世界的西班牙火腿。我们可以边逛边吃，火腿一定要尝尝哦。水果、小点心、蔬菜、海鲜。品种丰富，琳琅满目。看看价钱，是不是挺亲民呢？各种海鲜应有尽有。最后看看西班牙油条和海鲜饭。市场逛完了，你会不会流口水呢？